我的塔吊太厉害了，哇塞，它吊起来了一个大房子。工程车来了，前方施工禁止通行。哎，不对呀，你哪里有工程车呀？不就一个大货车吗？看，在这里呢。哦，先把滑道安上，开始卸车。这是一辆翻斗车，它拥有自卸功能。这是一辆挖掘机，它是用来挖土的。这是一辆搅拌车，它是用来搅拌混凝土的。这是一辆铲车，它是用来铲土的。这是一个压路机，它当然是用来修路的啦。这是一个叉车，它是用来装卸货物的。最后我们来安装塔吊，塔吊正在工作，注意安全。这就是我的合金工程车玩具，大家喜欢吗？